남편이 보고를 남편이도 남아지도 하여 가지고 뭔데 뜨겁지 않아요. 생각하고 마세요. 남아도 이상 강제 왔죠. 제 개인가 남아 뜨겁지 남아 탐지 되는 중이에요. 이상 뭐래 이제 하여 남아서 아주 뭐래 라고 뭐든 남아지 왔죠. 뭐래 나는 남아 가리지 되봤죠. 개인 뭐래. 那么在这边另外一个重要的这个要点要跟大家讲的。 就是很多人呢常常会讲说我不知道什么叫做正念正知，这个念知呢到底是什么，要怎么样观修。那么我们就讲呢，事实上呢这个念知呢，它就像是比喻来讲，叫做我们内心里面呢，如果呢真正对上师具有很清净的这个信心的时候，那么任何时候当我快乐的时候，当我痛苦的时候，内心里面呢时刻的都会想到自己的上师，这样的意念上师的那个心念， 这就是正念正知的那个本质呢，是没有差别的。所以呢，内心里面呢，当你呢时时想到自己修法的那个本尊，或者呢时时又想到自己的上师，那么那个当下，你的那个正念正知，它就在的。所以呢，时时的意念上师，时时的意念本尊呢，那么这是非常重要的。那么这也是最容易修持那个正念正知的一个方法。 生命电视邀您一起传播佛法，慈悲愿行，让佛陀教法远播全球。护持话拨账号：1996-5232，1996-5232，户名：生命文化基金会。心善念慈，护生命好。生命电视与您一同享受付出，珍爱生命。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讲座。观自在菩萨心善般若波罗蜜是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，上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
念一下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啊，对，你要平常就要练习，而且你念阿弥陀佛的时候，你要有一个观想，啊，观想，观想那个痛苦的环境在你面前，啊，那但是痛苦的环境在你面前，你如何学习转念？当然，一开始你不能面对你自己。你先去面对别人，啊，别人在痛苦啦，别人请我赶快为他念佛啊、诵经啊、唵嘛呢叭咪吽啊，啊，你开始在帮忙，你可以帮忙别人。当然，就近帮助别人的方法是因为你帮助你自己了。就像刚刚讲了，我胃痛，我好好的念佛，哎，怎么没有痛了？为什么？因为你的念头停止了。你这个胃痛是因为你看到你先生就有压力，还是有人欠你钱还不了？你就有压力，因为你想到就有压力。就像现在你银行贷款100万，你连睡觉都有压力，因为我有100万贷款没还完，这个压力就会让你有胃痛。但是你停一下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甚至佛教很喜欢我们六斋日不要再忙了，受八关斋戒，专心的念佛念法念身，专心的持戒放生。像各位，你去老人院帮助老人，快不快乐？那不是快乐，那是因为没有压力，心里好自在啊！就像你出国去玩一样，出国去玩的时候，哇，没有家庭的困扰，对不对？不用洗碗啊，快乐快乐、啊、而且是有钱，不然你怎么会出国呢？我就花钱。所以你要让你的心呢保持在这种经常经常这样念佛，保持自在啊，就是保持自在，你就发觉胃痛好了，头痛好了，啊，为什么经常头晕头痛？计较，用心机，用心机，啊，想的太多，所以为什么眼睛会这么样？哦，眼睛太计较，太利，好色就是好色的眼睛，爱生气生气的眼睛，反正什么心什么相。但是你要记得转念。当然话又讲回来，再念一下，离苦得乐，人生的目的就是要离苦得乐。那为什么会痛苦？因为有爱欲，有执着所造的业，那你知道就好了，不要再追求这个。现在你一个月5000块马币过生活，哦，已经不错了，3000块也很好了，这样就过一辈子啊。就像我来出家的时候，我师父问我说，你可以过没有薪水的生活吗？你可以过啊都没有享受的生活吗？因为我师父知道我在家蛮会花钱的啊。那我说，师父，我不是说不能过，而是我已经知道学佛的快乐，拜佛穿个出家衣服的快乐超过皇帝几百万倍了。你给我全世界的美女哦，我都不快乐了啊！我现在只要你能够让我出家，然后啊，我就很快乐啊。结果我师父还是没有帮我剃头，因为我太太很厉害，对不对？有钱又会哭，我太太，我师父也说心软跑掉了。后来我想一想，自己理头算了啊，因为这是我的决心嘛。出家是我的决心，但是我师父已经说，已经给我名字了，你叫海涛，意思说我可以出家了。但是呢，这一关靠你自己，免得被我太太骂。啊，我的太太很厉害的，我有一次晚上去打电动玩具，打到天亮，全世界都在找我。为什么？我太太打了一个电话，叫8号分机找关系，所有的人都在找我。我就打，我在电动玩具里面打到睡着了，原来外面警察都在找我。啊，所以这个叫女人爱你，这个很正常啊。如果你没回来太好了，你不要回来她就不爱你啊。但是问题是有压力，原来爱情的结果也是苦，对不对？有钱的结果也是苦，吃得太好了结果也是苦。所以这个世间，各位你还是要想一想，
这些苦你不要再去追求了。如果今天你来佛堂，你为什么来佛堂？因为我没老公啊，还没嫁出去啦、啊，不要想了，你就快乐了啊，你就好好念佛，没有结婚多好，不用生小孩，生小孩多苦啊啊，不用做人家媳妇去跟人家媳妇啊，你就好好来孝顺父母，好好来利益众生就好了。所以我想各位，那快乐是什么？快乐就是念一下帮助别人，服务众生。所以希望各位都去老人院啊、孤儿院啊、放生啊、做烟供啊，啊，去寺庙服务啊，啊，你可以去帮，把你会的东西去帮助别人都可以，不要把你会的东西变成一种特权专利，要拿来自私的赚钱，那你在出卖你自己的知识，没有用啊。我们所会的任何的知识、技术、学问，都拿来奉献。就像我出家，我跟我太太说，并不是我不爱你，我很谢谢你，我只是觉得我自从看了地藏经以后，然后呢我就很认真的去读地藏经的故事。那因为我以前有开旅行社，我很少跟他们出去了，我就开始学带团，带团以后发觉导游没话讲，我就开始讲地藏经给他们听，我觉得大家都很注意听呢，蛮精彩的啊，因为我讲了很多故事。我在想说，如果我出家哈，我就可以拿麦克风讲佛法呢。特别我到中国大陆的时候，哇，一个大殿里面几千人，但是大家都不知道拜佛的意思。我知道，我看了经典，我会跟他们解释观音菩萨教我听。我觉得很多人在听，我就觉得说，哎，如果我出家，我还可以告诉人家佛法的道理啊，我不应该在家里享受这个荣华富贵。啊，所以我在家里享受荣华富贵，那叫什么？念一下，浪费生命，浪费生命。我从有钱到没钱，从没钱到有钱，这个两个我都经过过了。啊，没钱的时候像乞丐一样，跑到人家家里吃饭，这样，到学校吃同学便当，就是这样。啊，有钱的时候，哇，每天。我不会开车，因为我很有钱，我天天坐计程车。我在做学生的时候就天天坐计程车去学校啊，因为那个时候我很有钱。所以但是有钱的生活，包括后来出来做事业，我又变成很有钱，但是反而开始很痛苦，因为有钱内心不自由，最痛苦。所以我认为各位，就是佛教里面要叫你超越，超越不是说叫你不要那个不要那个，快乐也好，痛苦也好，都不执着，这叫超越啊。如果你只想要快乐不要痛苦，那是你对快乐的定义要弄清楚。快乐不是欲望，欲望是就像喝海水，越喝越饥渴，对不对啊？快乐是来自于一种慈悲、清净、平静，却能够帮助别人。就像各位，你拿了一些钱买了好吃的给妈妈，生病的妈妈拿了你的红包，吃了你的东西在笑，你快不快乐？啊，好快乐，对不对？对妈妈这样很快乐。那你现在开始去帮助老人院的老人，那你让那些老人快乐，哎呀，你心里就像给妈妈快乐一样。所以我想各位，有缘的都是父母。就像我最近常讲一句话，能够让你去照顾的老人或是助念的老人都做过你爸爸妈妈，不然你没有姻缘跟他在一起啊。能够